我这个礼拜可能没办法回家了耶。对呀，比较忙哦。爸爸的背是我回家经验里最深刻的记忆。每次回家的路上一定会经过的那个糖厂福利社，我记得那里冰棒的味道像父亲背的味道。他总是坚持要接我回家。后来我在台北念书，放假回家，他也一定要来接我。住手！你怎么来了？又加一下。怎么啦？喂，阿爸，我明天想回家耶。不用了，我买车了。我第一次开车回家。快到家前，我看到爸爸还是坚持来接我。爸，这样你就要来接我吗？可以等多久啦？等你才会够。You were always on my mind. 我想，他是怕我忘了回家的路吧。30汽车全省164个家，欢迎您随时回家。